好，那我们很多调音台呢，它没有这个 Type C 的接口，也没有这个 USB 的接口，所以没有办法输出声音呢到我们的电脑、平板、手机去做连接啊。那我们就可以买这个长颈鹿录音线，大家看一下，它有这个 USB 的插头，就可以让我们可以接到这个手机、平板、电脑。那这边有 AV 端子，就可以接在一般我们这个调音台常常看到的 AV 端子的输入输出。好像这个也是有红白输出，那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声音呢输入到手机做 APP 唱歌到电脑做 OBS 做编辑做存档那也可以从电脑手机呢输出音讯到我们的调音台那这样我们就可以在抖音啊 FB 啊浪啊上面做这个直播都可以有32 bit 384K 的取样率，音质也相当不错它使用的办法就是把这边有一个这个麦克风的符号麦克风符号就在 CD tab 的这个右边的地方那左边的地方就接这边有一个耳机的符号耳机的符号接在这个左边这边这样子，然后这一端呢就是接我们的这个这个电脑的 USB 头笔电或桌垫都可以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电脑的声音呢输出出来，也可以把我们调音台的声音输入到电脑上面去它是可以双向录音的那录音跟放音那如果你今天是这个录在手机啊平板，它是安卓或者说苹果比较最近的一个 Type C 的，那你就可以用 Type C 来接这样也可以录在手机平板上面做这个全民 Party 欢歌唱歌，或者是做纯粹的录音的动作。那如果是手机是有 Lightning 的，就用 Lightning 转接头这样就可以接在 Lightning 的苹果手机上面iPhone 14以下的就是可以用这个方式。那这样子呢就可以顺利的把这个声音呢录在平板手机电脑，那也可以从平板手机电脑呢把声音输入到我们的这个调音台。那录音的时候呢这边的推感比较有关系这边又白色的这个，如果你今天是讲话的话可以大一点，大概在这个位置那如果唱歌的话可以小一点以免输入音量太大。然后声音就是从这个 CD 这边来控制伴奏伴奏的大小声。这个是比如说你在你这个伴奏进来的声音，这边就是左边这边的声音，你要听到电脑或者是平板进来我们调音台的声音，就是由这边来控制大小声大一点的话伴奏越大声。然后这里是你耳机的音量你监听的音量，所以是这个孔这个是这个孔，所以这边是录下来的声音这边是你自己耳机监听的声音两个不一样的这个主要录音的这个控制音量大小在这边，你稍微控制一下就可以抓到最好的这个录音的音质了那简单的说就是说右边这边这边是整个调音台的所有的声音伴奏啊一些东西包括比如说你现在还有一个伴奏的话，你也可以从这边进来56可以进来，或者说蓝牙进来伴奏，然后配合这些麦克风之后呢，由这个右边的这个线呢到我们这个电脑去录下来。那录下来之后呢，你要听的时候呢就从左边这边进到我们的调音台那如果是那个一般我们手机有 APP 的话，伴奏是从这边进去好，那我们现在呢已经把这个长颈鹿的录音线接上去了接到我们的摄影手机了那右边这个红白 RL 呢就是由这个面这两个推杆来控制。要一般讲话我们建议你大概在15 10之间看你的麦克风收音还有人的讲话声音怎么样。如果唱歌的话我建议你调小20 30就可以了，讲话可以多一点。把这个伴奏
就是把它放出来哈，我们可以听一下。那这边要开大了哈，这边手机或平板这边的伴奏要开大，那你这边呢可以增加一点它的音色，高音跟低音增加音色。那你回音可以关掉，伴奏可以不要回音了哈。那这边可以大可以小。那你如果要跟着唱的时候呢，这个面的这个推子感呢就要往下推要推小一点。这样了，平静的心拒绝再有浪潮，斩了前世的情丝却断不了，百转千折它将我围绕。有人问我你究竟是哪里好，这么多年我还忘不了。春风再美也比不上你的笑，没见过你的人不会明了。是鬼迷了心肠也好，是前世的因缘也好，然而这一切已不再重要。如果你能够宠我为我怀抱，是你的安排也好，是你存心的捉弄也好，然而这一切已不再重要。我愿意随你到天涯海角。虽然岁月总是匆匆的催人老，虽然情爱总是让人烦恼，虽然未来如何不能知道，现在说再见会不会太早？这就是我们整个这个录音线这个使用方法。好，谢谢各位。